这里今天蛋不少啊，这是这个大的，这个头真大的，2个、4个、6个，没了，也不知道它这蛋下没下完。有不少蛋呢，看那一圈儿。那后脑勺咋还长个包呢？那撞着了，不知道它下没下。不管了，咱捡吧。非洲雁蛋是3个，刚才这里是6个鹅蛋，这里边是多少个？7个，这里边7个鹅蛋。棚里今天13个，这几个个头都挺小，反正这还好一点。棚里边13个，这儿有一个，这昨天捡一个，今天又一个。哎呀，但是这个跟昨天那个不是一个鹅下的，这蛋可没有那个大。14个了，这边这窝搁这了，这里昨天没有，今天应该有吧？有一个，看这大家伙，这才叫大鹅蛋。15个，你看这对比一下，这都不是一个级别的，他俩同样是鹅蛋。这里有蛋，我都看着了，隐隐约约的露出来一点白色。一个，16个，看看这块吧。这一溜这几个，我现在也就是这个里边还来下蛋了。今天一个，这17个，这块今天有2个，这19个。这地方也是个窝，哎，感觉应该是有蛋。一个20了，好像是这块啊，这有个蛋。21，这块这儿没有。再有他们后换那块儿，这儿也没有，没有蛋。这还有一个，这可是个大家伙呀！这大蛋又开始可哪拉了蛋了。22，看看这窝，刚才是22个了，这里边4个。这就是26，这是5个鸭蛋。哎呀，这后边今天多呀，7个，妈，那么够了。呀，这还坏了，这个磕个这么大个鼻儿，这大石头扔一边去。这还有，这也坏了，这咋整的？这硌的。这还一个，今天这鸭蛋坏挺多呀，这也裂了，这是俩，现在坏3个了，这还一个，
这块2个，这里1个，有1个，有这么1个，这里是4个，是。这窝这几个蛋是真好，真大呀！这里1个，这里边2个，这里俩，你起来，这有1个，这里是还是10个，就认准这窝了，全上这下蛋，你说怪不怪吧？同样，旁边这窝就1个鸭去，这里边10个，这里有1个，这还有俩，这里边2个。还行吧，这里边俩，这是1个，这里今天没有，这里是5个，这里还是5个。哎，5个鸭蛋，哎呦哎呦呦呦呦，飞奔出去的，也不知道它蛋下没下就跑出来了。这还有1个呢，哎，好像是5、6个蛋，这。哎呀，不会走道了还。刚才都是26个，是不是？这怎么还有2个非洲雁蛋？26加3，29，这里没了，这边还有俩，29加3。不是29加2 31，这几个蛋都挺大呀，这几个没有了，还不错。今天鹅蛋又破30了。